各位親愛的來賓下午好，我是你們今天的主持陳守賢，歡迎大家來臨觀樂兒基金會和澳門大學曹光標書院合辦的貴州義教成果展大生日的陽光開幕儀式。我們將會一同見證貴州義教成果展的盛大開幕，首先謹代表主辦單位觀樂兒基金會以及澳門大學曹光標書院向各位貴賓和朋友們表示最熱烈的歡迎和感謝。Good evening, everyone. I'm your host today, Mandy. Welcome to the opening ceremony of Exhibition on Voluntary Teaching in Guizhou, Sunshine in the Mountains, which is organized by the Hui Kunyan Foundation and the Chou Guangbiao College of University of Macau. Today, we are going to witness the grand opening of the Voluntary Exhibition in Guizhou. First of all, on behalf of the NYSER, the Hui Kunyan Foundation and the Chou Guangbiao College of University of Macau,I would like to express my warmest welcome and thanks to all the distinguished guests and friends. 首先为大家介绍今晚的特别嘉宾。Let's introduce our VIP guest tonight. 中央人民政府驻澳门特别行政区联络办公室教育与青年工作部副部长李永先先生。Deputy Director of Education and Youth Affairs, Liaison Office of the Central People's Government in the Macau SAR, Mr. 李永先。澳門觀樂兒基金會創始人兼主席觀樂兒博士 President of the Hui Kunyan Foundation 做了 Hui Kunyan 澳門廣播電視資深主持人兼節目監製李心怡小姐 Macau TV and Radio Broadcaster Senior Host and Program Producer Ms. Alisa Lee 澳門大學曹光標書院院長劉潤東博士 College Master 曹光標 College University of Macau Dr. 劉潤東今日好高興各位來賓聚首一堂，同大家一同分享貴州義教嘅成果。貴州省松江縣係澳門特區政府精準扶貧嘅對象，位於松江縣貫洞鎮幹團村嘅幹團美和小學，學生大部分為侗族同埋苗族，更有不少係留守兒童。自2018年冬天開始，澳門大學曹光標書院義教團每年冬夏兩次對該校進行一星期嘅義教服務，內容包括英語、藝術、體育等等。透過活動教學方式，義教團的哥哥姐姐們幫助大生日的孩子認識世界，增加生活常識，培養好習慣和同理心，將陪伴和愛心帶給小朋友。Today, we are delighted together with all the honorable guests to share the achievements of the Voluntary Teaching Program in Guizhou. Since December 2018, the Voluntary Teaching Team in Chou Guangbiao College has been performing service every winter and summer at Gongchun Meiyou Primary School in Guizhou Province of China. 作為曹光標書院十週年的首次公開活動，依次展覽展示了義教團過去六年的成果，包括相片、小朋友來信、手工藝品等，旨在分享義教服務理念，加深公眾對山區孩子的認識。稍後亦都會大家介紹不同的展品。我們相信一時義教，一時改變；一直義教，一直改變。希望今次的成果展能夠成為一個交流、學習和啟發的平台，同時亦都可以令曹光標書院院生和貴州的小朋友一同成長。As the first public event of the 10th anniversary of Chou Guangbiao College, this exhibition showcases the achievements of the team in the past 6 years, including photos, letters from children and handicrafts. It's aimed to share the concepts of volunteer service and deepen the public's understanding of children in the mountains. We believe that long-term volunteering leads to long-term change. We hope that this exhibition will become a platform for exchange, learning and inspiration.At the same time, it will enable the students of CKPC to grow up together with the children in Guizhou. 現在有請澳門大學曹光標書院院長劉潤東博士為我們致開幕詞，有請。Now we would like to invite Master Lau to give us a speech, please. 尊敬的李永先副部長、觀樂兒先生、李心怡小姐，以及來自澳門唐心怡協會、澳門旅遊大學青年卓越服務團和澳門國際卓上作遊戲文化交流協會的嘉賓，首先我感謝觀樂兒基金會提供這個機會和書院合作辦這個特別的展覽。記得在疫情的期間，書院兒教團的團員從 5.1 期、5.2 到 5.5 期一直堅持了將近三年，才再次能夠去到貴州為大山的小朋友服務。中間更特別感謝李永先副部長協助聯繫貴州當地的政府，使到義教項目順利地恢復。我們書院的義教項目的特色是長期而且定點地服務。書院的哥哥姐姐
跟貴州的松江的小朋友建立了深刻的感情，也都親身感受到貴州鄉村在脫貧攻堅之後持續的發展和進步。不少團員從一年級到畢業班長期參與義教，我亦都有幸咁見證咗佢哋持續嘅成長。今天在場嘅就有創團團長同埋近十位已經畢咗業嘅舊嘅團員。相信各位來賓喺觀看展覽之後，都會感受到書院義教團同貴州小朋友之間嘅深厚情懷，亦都期待書院嘅服務精神能夠傳遞到更遠嘅角落。The Honourable Mr. Yongxiang Li, Dr. Hui Kunar.Ms. Eliza Lei, I'm representative from the Macau Down Syndrome Association, Macau University of Tourism Voluntary Service, and the Macau International Board Game Association. First, I'd like to thank the Rui Kun Ha Foundation for sponsoring this special exhibition. Now, remember that during the pandemic, the members of the voluntary teaching team persisted for nearly 3 years before returning to Guizhou again.Indeed, a salient feature of our college voluntary teaching program is that it provides long-term services to the same school in Guizhou. Many voluntary teaching team members have served for a long time and established a strong bondage with the children in Guizhou. I was fortunate to witness their continued personal growth along the way. I believe after viewing the exhibition, you will also feel the wholehearted feelings between our college student.And the children of Guizhou. I hope that the service spirit of our college will spread to more places. Thank you all. 多謝劉院長，請院長留步並致送紀念品。有請官樂儀先生上前。Thank you, Master Lau. Please stay and deliver souvenir to Dojo Hui Kunya.現在有請一眾嘉賓上前進行簡單而隆重的開幕剪彩儀式。 We would like to invite our VIP guests to come forward for our opening ribbon cutting ceremony. 有請李永先先生。 Mr. 李永先。官樂儀博士。到了惠坤呀。李心怡小姐。Miss Alyssa Lee。劉遠東博士。 Dr. 劉遠東。好好，大家一齊跟住我數三二一啦。Let's count three, two, one together. 三二一。多謝大家，祝願貴州義教成果展《大山的陽光》成功圓滿舉辦，讓我哋一齊為貴州嘅孩子帶來更多嘅陽光同埋希望。Thank you all. Let's wish the exhibition on voluntary teaching in Guizhou, Sunshine in the Mountains, a complete success. Let's bring more sunshine and hope to the children in Guizhou.接下來將會進行簡單的展品介紹，請跟我前往第一個展品。Now we would like to give a simple tour to our guests, please. 大家可以過來這裡看我們的第一個展品。各位嘉賓可以過來這裡看第一個展品。
好，大家而家可以睇到呢个我哋嘅第一个展品啦。咁呢个就系一个旧嘅校舍，系我哋六年之前第一次去到贵州嘅时候咧，呢、这个就是我哋第一个嘅校舍。你见到其实嗰个环境唔系几好，后面呢个咧就系佢哋嘅老师。咁呢个校舍其实就系一个学前教嘅校舍嚟嘅。咁就可以见到啲小朋友就有上堂啦。咁我睇到呢张图，呢张图咧就系我哋疫情之后第一次去到佢哋学校嘅校舍。咁我哋就可以睇到其实两个学校佢哋校舍嘅对比咧系相差好远嘅。咁我哋相信咧，我哋一直经住我哋澳门政府同埋我哋曹光标书院义教团嘅努力咧，都可以好似校舍咁样，令到当地嘅小朋友越嚟越好，佢都可以有越嚟越好嘅生活。而家跟住我去前往第二个展品。咁呢个就是我哋嘅第二个展品啦，你可以见到呢度有一个乐器。咁呢个乐器咧就叫做芦笙。咁芦笙咧喺当地嗰啲侗族同埋苗族嘅传统乐器嚟嘅。咁芦笙咧净系可以俾男仔去吹嘅，即系女仔咧系唔可以去吹呢个乐器。咁女仔就会唱侗歌啦。咁你可以见到途中咧，呢个系我哋嘅番茄哥哥，佢咧就喺度吹紧个芦笙。咁点解会有呢幅图呢？系因为我哋在上年開始咧，我哋就會派每一個哥哥姐姐去到當地美華小學嘅唔同嘅一啲興趣班，因為校長咧想聽到唔同嘅意見，所以就會上我哋俾一啲好嘅意見俾佢哋啦。咁但係我哋除咗淨係去旁聽之外咧，我都有唔少哥哥好似佢咁樣去參與到喺佢哋興趣班嘅課堂裡面。咁呢個就係我哋班嘅哥哥喺度學緊吹蘆笙。咁佢就話其實蘆笙咧都唔係一個特別難嘅一個樂器，佢淨係得四個音，但係咧佢就係依種咁嘅時間咧，就可以我覺得可以更加好咁樣可以培養到小朋友同埋我哋哥哥姐姐嘅一種關係，都可以令小朋友感受到我哋嘅關愛。咁跟住就去到我哋嘅第三個展品。呢度呢一個展品，咁我哋嘅展品其實每一個都有一個名嘅，呢、这個名咧就叫做陪伴。咁因為大家啱啱聽介紹都聽到啦，其實我哋美俄小學咧係有好多嘅留守兒童，咁、那個數字係 70%， 當地有 70% 都係留守兒童。咁乜嘢係留守兒童呢？其實就係指父母長期唔喺身邊嘅一啲小朋友，咁途中嘅呢個小朋友都係其中一個留守兒童。咁我哋呢一張圖嘅時間咧，係我哋上年冬天嘅時候去到。咁我哋上年冬天去到嘅第一日咧，其實就係佢哋過年嘅最後一日。咁所以其實嗰陣時有好多家長咧，都係喺嗰段時間就會去咗，即係離開佢哋小朋友去翻去打工。咁途中嘅小朋友都係其中一位咁嘅留守兒童啦。咁即係我哋嘅晴天哥哥，就是、我哋上一期嘅上一期嘅團長。咁佢咧就係、是。在見到我們當我們要下去做早操的時候，那個小朋友就背著個書包站在門口那裡，那他就問他什麼事，其實那個小女孩是沒有覆他任何的問題的，但是我們的晴天哥哥就一直這樣站在他的身邊，那就站了一個小時左右，那後來都聽到他有少少表達自己的想法，那我們今天的晴天哥哥都在場的，那就我哋想請佢有少少分享下呢張圖片嘅時間。三秒，張圖。啊，我想問下你咧，記唔記得呢個小朋友、呢個小女仔嗰陣時，同你講咗啲乜嘢，或者有啲咩嘅事情想分享一下？其實佢又冇同我講過嘢嘅，但係咧佢一直就會有俾回覆我啦，即係少少點頭啊。或者他要不要做些什麼呢，他就會嗯這樣，那我就最後呢就跟他在課室坐了一陣，然後我就帶了他下操場，這樣然後他之後都很開心這樣上堂然後玩的，所以都、有叫做解決了他這個早上的不開心。那我就覺得呢，咁我就覺得陪伴其實一件好簡單，都一件好難嘅事。雖然我哋去到淨係得五日嘅時間，我哋做到嘅嘢其實都唔係好多，
但我就覺得就係一啲咁微小嘅事就可以去幫助到呢啲小朋友，佢哋可以去即係得到一啲愛，得到一啲關懷。跟住再去到我哋嘅下一個展品，呢一張圖片。大家可以見到咧，依度就係一堆嘅小朋友同一啲哥哥姐姐去玩啦。因為我哋喺午間或者休息嘅時間咧，都會自發咁樣去同啲小朋友玩嘅。咁途中佢哋玩嘅就係跳花籃嘅一個遊戲，就係當地嘅小朋友去教我哋去玩佢哋特色嘅遊戲。咁我哋除咗跳花籃咧，都會玩一啲例如好簡單嘅，例如捉人啊、跑步啊，甚至係一啲就係抱下佢哋啊，一啲好簡單嘅活動。咁但係就係一啲咁簡單嘅活動咧，就可以令到佢哋好開心，所以我就覺得呢張圖其實就係一種我哋將我哋可以感受到佢哋開心同埋感受到我哋愛嘅一張表演嘅一張圖。咁呢張圖就係一張最好佢哋呢班小朋友可以感受到我哋愛嘅一張證明。跟住再去到我哋嘅第六張嘅展品，可以見到呢一張圖片。呢張圖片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哥哥，佢去到抱起咗一個小朋友啦。咁呢個哥哥就係我哋嘅小明哥哥。咁佢今日都在場嘅。咁我哋都啱啱講咗，我哋進緊啲好簡單嘅活動，就係一啲就係咁簡單嘅擁抱環節。如果大家細心啲去睇張相嘅話咧，其實可以見到嗰啲小朋友每個都笑容滿面，而佢哋抱完之後就唔係算嘅，佢哋會重新再排個隊，再去排隊去想得到我哋嘅擁抱。我就覺得，就係呢啲咁簡單嘅擁抱都可以令到小朋友咁開心，再都會令到自己更加想嘅咁樣去將自己嘅愛 100% 咁樣去俾小朋友。咁今日小明哥哥都喺度嘅，我想都佢對呢個展品有少少嘅介紹。好，佢就係呢個哥哥。係，我就係小明哥哥啦。咁我嗰陣時咧，同小朋友玩嘅時候咧，就都會諗翻自己小學嗰陣時係有啲乜嘢嘅遊戲啦。咁就諗到以前我嘅爸爸啦，我嘅屋企人啦，都會同我玩舉高高啊、騎駁馬呢啲遊戲。咁我就會諗緊咁其實佢哋嘅屋企人咧都係喺好遠嘅地方係做緊嘢嘅喎。咁所以我都想去將呢一份嘅快樂去帶到俾佢哋。咁所以咧就去同佢哋玩呢個舉高高嘅遊戲。咁佢哋每一個嘅小朋友咧都好乖咁樣喺嗰度排隊，一個跟住一個咁樣過嚟咁樣等我去抱高佢哋。咁跟住我哋就會準備去到我哋嘅最後一個圖片嘅展品。咁去之前咧，我想問一下各位嘉賓同埋來賓有冇乜嘢問題想問一下？如果冇嘅話，我哋就去到我哋嘅下一個最後一個展品。呢一張圖片，大家可以過嚟睇一下。可以企過少少，多啲人嗰度嚟。咁呢張圖咧，其實就好簡單，就係一個信箱啦，小朋友入緊信。咁呢個信箱咧，就係我哋上一期新買嘅，以往都係一啲嘅紙皮。咁上面咧可以見到有唔同嘅圖片啦，例如獅子、可樂、布丁同埋圓圓等等。其實依家就係我哋自己哥哥姐姐去到貴州義教嘅時候嘅一啲名，咁就幫咗啲小朋友去寫信俾我哋嘅時候咧，就可以知道我哋嘅名點樣寫。咁我哋嘅信件咧，我哋上一期有收到將近400封嘅信，其實都係一個我覺得有幾大嘅數字，因為每一個哥哥姐姐都有收到信啦，有時佢仲係寫俾我哋成團嘅哥哥姐姐。咁雖然而家依個信箱我哋經過咗一期咧，依度已經被人打凹咗，依張圖可能冇見到，但我覺得咧，就係依啲信件咧，正正可以表明到小朋友對我哋嘅愛，因為入邊嘅內容咧，有啲甚至係可能佢係會講話，可能上年就已經寫定去俾我哋嘅一啲信件。我覺得依啲信件就係展示到我哋工作嘅一啲嘅，即係我哋工作嘅成效啊！我哋點解可以做咗？我哋籌備咗三個月，去到淨係教五日，但我就覺得就係依短短嘅五日都可以將我哋嘅愛帶到俾小朋友，而小朋友係每個小朋友都可以感受到我哋嘅愛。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就依張相正正就可以表明到佢哋
事實上俾我哋成就好開心嘅。每一個小息，每一個放學嘅時段，都可以見到啲小朋友去，即係咁樣去寫信俾我哋，所以我就分享咁多。跟住我哋就會去到我哋睇下我哋依一邊嘅展板。大家可以見到啦，依度就係一啲小朋友嘅信。咁依度咧就集合咗我哋一啲依幾期我哋精選過嘅一啲字比較清晰嘅信啦，大家可以自由咁樣過嚟去睇下啲信。可以睇下，我帶佢。大家都可以過嚟睇下啲信，可以行前少少。跟住大家可以睇到 ，OK。大家都可以看到我們這個的展品啦，這個其實就是我們信箱上面很多不同的，就是我們那些果姐姐的一些名字，中間這個就是我們的阿東院長去畫的一個其中一個圖片，這樣就跟著我們就去到我們最後一個部分，去到我們的留言板的部分啦，大家都可以稍後完咗我哋嘅呢個之後，都可以去將自己嘅一啲想對小朋友講嘅話，或者對今次展品嘅一啲嘅感受啊，可以寫喺用我哋嘅 label 紙寫好咗之後貼喺上面。我哋都會諗住去做成一啲禮物，去俾到翻我哋下一期嘅小朋友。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多謝大家。大家可以有少少自由兩分鐘嘅時間，陣間翻到去前面，而家可以寫少少嘅心意嘅嘢，可以寫上去個塊板上面。大家可以去翻我哋前面，我哋开始我哋嘅下一个部分。
各位來賓同埋朋友，我哋可以去翻前面進行我哋嘅下一個環節。我知道你好辛苦啊，但係你要大聲啲。唔係依個麥，我好似我已經好似我乜俾？係咪依度我？今年我哋一齐庆祝澳门大学曹光标书院建院十周年，欢庆书院春华秋实，桃李满园。喺过去嘅十个寒暑，我哋一曾经历咗跌宕起伏嘅时刻，包括咗疫情嘅艰辛、家建嘅挑战同各书院团队建立嘅辉煌等等。十年嚟，我哋始终秉承着诚信求真嘅理念，坚持培养院生成为具服务担当精神嘅好公民。This year, we are celebrating the 10th anniversary of the Chow Kong Biu College. Over the past 10 years, we have always adhered to our vision of integrity and truth, service and responsibility, and insisted on nurturing our students to become good citizens with the spirit of service and commitment. 为此，我们送上蛋糕，希望书院未来充满喜悦和成功，祝愿院生生活越来越精彩，书院未来越来越好。Now let's serve the cake and celebrate with our guests together. We wish the future of CKPC to be full of joy and success, and wish the student life to become more wonderful. 现在有请嘉宾上前进行切蛋糕仪式，有请刘远东院长、关乐仪博士上前。We would like to invite Master Lau and Dou Dou Hui Kun Yao to come forward for the anniversary cake cutting ceremony, please.大家跟住我哋一齊數三二一啦！你拎住先嘛。講完差唔多。Three, two, one。多謝大家，祝願澳門大學曹光標書院十週年，標炳十年，目光前行，書院越嚟越好。Thank you all. We wish CKPC all the best.依、这個咁值得紀念嘅時刻，不如我哋影翻張大合照啦。Let's take photo together。大家可以上前一齊大合照。我哋應該側邊。大家一齊上前啦！大家一齊上前啦！全部一齊上前，全部人一齊上前嚟啊！我哋。大家跟住而家有十分鐘嘅一個小 break 嘅時間，
跟住大家可以食下蛋糕，傾下偈，同我哋嘅團員傾下偈，跟住都可以繼續睇下展品。十分鐘之後就會開始我哋嘅紀錄片。漏咗嘅話，你就直接繼續講落去，講漏咗都唔緊要。係啊，下一道3-2-1喎。哦，唔緊要，唔緊要 ，it doesn't matter。我望咗佢兩眼啦，跟住佢就同我講3-2-1喎。總之後面嗰度就接翻上少少就 OK 啦，冇問題嘅。好叻啊，好叻啊！我哋可以飲啲水先。OK， 好。首先我哋俾啲掌聲，我哋院長同埋我哋嘅首席團長同埋現任嘅團長先，同埋頭先我哋喺片裏面咧見到咁多位嘅團員，仲有參加今次呢個活動嘅所有嘅團員啦，未必今日有嚟嘅，但係喺你哋嘅回憶裏面咧，佢哋每一個人今日都嚟咗，我哋再一次俾啲掌聲。我哋同院長傾下偈先啦，不如好唔好啊？我哋講翻最早嘅時候，點解會有呢一個構思？大家會走到去貴州呢一個學校裏邊，帶住一班大學嘅同學去做一個義教呢個計劃，當時係點樣開始嘅咧？記得喺2018年啦，咁其實嗰陣咧係國家係做緊呢個脫貧攻堅啦，咁貴州係特別係松江縣啦，松江縣係貴州最窮嘅一個縣啦，嚇咁啊咁啱啊，澳門咧係同松江縣係叫對口扶貧定點扶貧，咁啊當時我記得我啱啱入咗澳門大學嘅書院工作冇幾耐啦，咁其實我哋澳大有其他啲同事就先去咗一輪貴州就揾下當地嘅學校啊咁樣。咁我哋就係差唔多好似分配咁分到啱啱分到呢間學校俾我哋。咁咁啱嗰當年咧就係我哋嘅創團團長啦，明偉咧係佢係畢業班嘅教育學院嘅畢業班嚟嘅。咁佢好似話最後一個學期咧，好似冇咩功課喎，又冇咩好多時間喎咁。咁其實我知道咧，根據我哋同其他導師了解咧，明偉係好一個好出色嘅帶隊嘅同學嚟嘅，咁我於是同佢傾啦，我哋不如開展一個義教嘅服務啦。咁咁其實好大 idea 係從佢方面嚟嘅，咁我就一路支持佢，我哋亦都組織第一期嘅總共係10位同學一齊去，咁咁一路當時都同佢建立咗團隊嘅架構啊，咁樣咁就其實都係有啲緣分啦，亦同當地嘅學校。因為其實需要當地個學校校長老師嘅支持嘅，咁最初嘅係咪好細間嘅咧？呢度頭先嗰個影片係新校舍嚟嘅，但係我再講新舊校舍嘅差別啦。頭先我哋喺第一個部分嘅展區嗰度，我哋都見到一啲相片，一張舊相，好有味道嘅相片。係啊，咁舊校舍，嗰個就係舊校舍啦。跟住我哋去到下一張相片，如果我冇記錯，就已經係新校舍嘅出現。今日嘅相片多數係新校舍嘅，我哋講翻第一張相舊校舍嘅時候，團長你自己有啲咩嘅回憶翻翻嚟？嗰張相咧係即係啱啱門口第一張相咧係佢。佢揀得好有技巧嘅，因為嗰張相咧，的確係最慵懶嘅課室嚟。咁但係嗰張相咧，就係、是、其實咧，嗰個小學度咧係有一個隱藏幼稚園嘅。咁嗰一個就係全部嘅幼稚園同學就喺嗰個室度聚集曬咯。但係其實你可以諗到嘅嗰個室係，即係嗰陣時咧，
我唔知而家個新校舍嘅照明係咪好好啦已經。但係其實嗰陣時嗰個室咧係好暗嘅，跟住如果係落雨咧或者好暗嘅天氣，嗰個室咧好似係唔好見，即係好暗好暗咯，係啦。咁所以其他課室就會好少少嘅，但係其實都係差唔多，即係個燈光照明好似好缺乏，真係大山裏的陽光係靠陽光嘅嗰陣時，自然嘅自然採光，自然採光，自然採光咁樣咯。所以首先係設備或者設施上面，我哋就已經見到一個好唔一樣嘅轉變啦。同埋你見到可能新校舍係有。操場係有操場、有跑道、有草地噶嘛，咁、我哋冇咯，就係、一個石泥地，再加兩個籃球框就係全部啦，嗰、那個操場咁樣。好似好簡陋咁樣，係嘛？嗯，係啊。即感覺就好似好多嘢都未完善啦。咁但係其實隨住時間嘅推移咧，佢就一路一路咁樣完善，就等於你哋義教嘅團隊都係啦。最初頭先院長講係十個人啊嘛，但係而家已經係多個，已經係去到一個 double。20人啊，咁你個團隊亦都係日益壯大。頭先私底下咧，我同首席團長傾過偈嘅，其實佢對於義教佢自己有一個想法。原來最初嘅時候咧，佢對義教呢兩個字咧，佢抱住一個有少少懷疑嘅態度。所以當佢知道自己有機會去組織一次義教嘅時候咧，佢將自己所想嘅一啲概念或者想實行嘅事情，佢擠咗落去嘅。我唔知道大家知唔知呢件事嘅。即是話，其實當我哋選擇或者個機會選擇咗我哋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啲可以就咁就去做咗呢件事完成咗。但係有另外一啲人，佢哋會想像我點樣可以將呢個機會發展得更加好。我覺得呢一個中心個意義係更加大。當時你對於義教點解會抗拒？但係又點解後來你又會成為咗首席嘅團長去？跟大家一起策劃這個義教呢？是，咁呢，首先呢，我要多謝團長先嘅，因為團，唔係，sorry，院長，唔係團長，佢院長，係因為多謝院長先，因為院長係任我冇啊，即係對你有信心，應該係，真係對我好有信心，係任我冇嘅，因為我咧係好多諗法嘅人嚟嘅，但係咧我有時啲諗法咧，我通常係講我先係做唔做到咧，就問一下大家咯咁樣嗰種咧，即係我有個諗法啦，你做唔做啊？做啊，做啊咁樣嗰種咁樣啦，咁我係向前衝嘅，院長就拉住我嘅嗰種，咁所以我就好多謝院長，同埋當時其實好多好多行政咧都有俾咗好多支援，因為我有時講啲嘢係天馬行空咧，唔一定做到啊，就要靠即係睇下有冇。因為要靠啲 backup 去完成嘅，係想像好容易，要落地，落地係即係咯。例如你校長會唔會肯我哋去做啲咁嘅事情先？即係我哋嗰陣時要教，可能例如要教班嘅時候，我哋嗰啲上堂規矩，其實有時都有嗰種有某程度嘅唔係好符合佢哋學校原本嗰個生態噶嘛。咁我哋去破壞咗佢生態嘅時候，校長係接唔接受到？但係佢哋校長係真係好開明嘅，係佢哋係好希望我哋帶一啲新嘢俾佢哋添咯，甚至所以我覺得呢啲係即係真係好似院長咁講，就是、天時地利人和啦。咁至於嗰個理念咧，其實我覺得我同啱啱阿 Yoyo 係嘛？悠悠係悠悠講嘅係好似嘅，因為咧其實我一開頭好抗拒義教咧嘅原因就係因為我以前一直接觸嘅義教，我冇去，我一次義教都冇去過，即係我開始呢個團之前，我一次義教都冇去過。原因就係我聽到嘅大部分義教咧都係好似啲人當佢係去一個旅行咁樣嘅，即係去義教啊，係啊，我去四川義教，我唔係想去義教嘅，我咧係想完咗個義教之後去嗰三日旅行。咁樣，跟住我即係我啲 friend 又係咁講，有時佢邀請我去，我會覺得咁你其實即係我會覺得係浪費緊我同埋對方嘅生命咯，即係我哋唔應該係咁樣去服務一件事情啊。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係如果要服務，如果真係教育去講教育，應該係一直去做噶嘛。即係我哋講教育一定係要陪伴噶嘛，冇理由係。即係我今日上嚟播 PowerPoint， 跟住講完我就落堂，咁就叫完咗，咁就唔係教育咯。咁所以所以呢個就係我覺得我好想推行嘅，就係大家要非常之有承諾咁去持續去做咯。即係每一個人都要係咁，要夠膽俾呢個承諾，我哋先過去咯。即係雖然我哋四年，大學得四年好短啦，其實咁，但係你諗下四年都去到八期喎。冇錯，四年都去到八期喎，即係呢八期入邊，你係可以同小朋友建立到好深嘅關係嘅。尤其是我覺得當地嘅小朋友佢哋更加需要呢一種嘅刺激同關心嘅，因為我而家都係老師，咁我哋學校啲小朋友都好好嘅，
戴頭盔，咁但係但係嗰、那個佢哋嗰種建立嘅關係就更加唔同咯，因為可能佢哋當地咧，你感覺咧，你係真係俾咗好少好少嘢佢哋小朋友，但係佢哋可以俾翻好多好多嘢你噶，嗰個關係係好唔一樣，你真係會覺得你係一個好重要嘅人，你對你喺佢哋心目入邊係一個好重要嘅人，跟住佢哋喺你心目邊都係一個即係會有一個重量喺度，咁所以你諗下八期。跟住八期，每一期嘅累積係可以有一個好大嘅改變嘅，對於大家都我同佢個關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呢個係我好堅，我覺得大家都要堅守到嘅嘢啦，就係我哋要持續咯，即係持續服務同陪伴咧。呢個係我覺得我哋有堅守到嘅一個好好嘅理念咯。係，頭先我正想同大家介紹我哋首席團長，其實而家佢就喺澳門學校開唔開得名？好 ，OK， 咁好，OK， 咁都係而家從事緊教育呢一個專業嘅，咁我覺得呢個理念可以擠喺佢而家嘅專業裏邊，對於我哋嘅學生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難得嘅精神，俾啲掌聲，希望佢忘初心。仲有在座勁多老師啊！仲有勁多老師喺度，我唔點名啊！我哋義教團好多老師嘅，最尾都係做係咪做咗老師？咁亦都有啲當時嘅學員，佢哋未必係讀呢個專業啦，咁佢都係會嚟自唔同嘅專業啦，咁樣。咁院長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你哋選擇唔同嘅團員嘅時候咧，你哋有冇一啲條件啊？又或者有冇啲咩嘅要求啊，先至可以成為你哋團隊裏邊其中一個成員嘅咧？其實我哋每次面試咧，大概都有三四十個樹院學生嚟參加面試啦，其中只可以有兩三位係入選嘅。哦，係啊，哦。咁其實面試咧，我係只係旁聽嘅咧，都係靠我哋團長，包括現任嘅團長佢哋嘅主要骨幹去做嘅。咁其實面試係唔容易嘅，即係面試可能經驗都係表現可能好好，但係。將來發揮係咪咁好咧？就唔一定係咪可以融入團隊啊？咁我諗經過咁多期，佢哋慢慢積累經驗啦，就係、是其實能夠融入團隊係相當重要嘅。然後有冇愛心啦？對呢件事係咪可以有一個堅持嘅堅持落去？好似明慧講嘅咁樣，或者 Mandy 可以講下你嘅經驗啦。係啊係啊，補充下。我覺得挑選團員最重要都是看他們有沒有心去上去義教，所以對當地的小朋友產生一些改變咯。因為可能很多時候大家可能會為了一個 CV 一個經驗去義教團，但其實你會很明顯看得出他不是真心對待當地的小朋友，可能就是上來這個經驗。但如果你是有心的話，其實無論是什麼專業都好，因為我自己都不是教育學專業的，我是來自心理學的，我都會選擇用心去對待小朋友，還有經驗呢啲嘢其實係累積翻嚟噶嘛，咁我哋每一次去之前都會經歷咗一啲試教嘅環節，咁唔同嘅團員啦，都會喺試教當中累積咗一啲經驗咁樣，所以無論你係咩專業都好，其實我覺得有心嘅話，即係有心去對待當地嘅小朋友，就可以加入我哋嘅義教團。當時你加入呢個義教團嘅時候咧，有冇期望㗎？或者有冇諗過會係點樣嘅？或者你想係點樣將呢五日嘅時間？可以好似你想象咁樣帶俾小朋友。我嗰時好似冇太大嘅期望，因為我當時就係單純咁話，因為我好中意同小朋友相處啦，同埋都好中意同嗰邊嘅，即係我想接觸一啲新嘅事物咁樣，所以我就冇帶到太大嘅期望過對嗰邊咯。但係當我真正去到當地義教嘅時候，就發覺當邊嗰邊嘅衝帶俾我嘅衝擊好大，即係佢哋係啱啱明慧都有講到啦，咁我哋俾少少嘅。嘢俾少少嘅陪伴俾佢哋咧，佢哋俾咗好多回饋翻好多好多嘅愛俾我哋，跟住我就覺得呢啲愛好珍貴咯，因為喺澳門嚟講就好少會見到一啲小朋友因為咁少嘅嘢而觸動，但係當你嘅小朋友就會因為我哋一個關心啊或者一個陪伴嘅話，佢哋就已經好開心咁樣，同時我哋都有收到好多佢哋嘅信啦，跟住就會覺得我哋付出嘅嘢係收到咗回報，我哋嘅愛係雙向咁樣咯。所以呢個都係好有價值嘅嘢嚟嘅。呢個係今次係你第幾次參加啊？我哋係第二次參加，接下來就會去第三次咁樣。跟住落嚟就會第三次啦。係。咁第三次係咪都會係做團長咁樣嘅咧？我係準備做團長。準備咁即是啱啱嗰次係咪團長？啱啱嗰次係副團長角色，係副助團長。哦，升咗職嘅即是。
係啊，做晉升制度係啊，名位確定。O K O K， 係係係咪咧？係係當年，我都驚我記錯啦，但係大概就係、是一個團長加兩個副團長，咁就選投票嗰時候就會投副團長。是投副團長，然後副團長投了副團長做完之後了，要可能團長畢業了，就要升就要兩個團長，是兩個副團長選一個，選一個，大家就投票選個副團長出來，然後剩下那個副團長就會繼續副團長，然後可能他下次就會到他了。其實點解想問嗰個角色關係呢，即係唔同嘅角色，你哋去到係咪負責唔同嘅嘢咧？即係頭先我睇片嘅時候就話團長基本上就唔教嘅，係咪啊？係啦，咁佢可能就係、是大內總管啦，即係咩都要理啦，打自由位啦，即係如果打排球嘅話咁樣，其實仲辛苦噶嘛，係嘛？但係兩者之間，你哋更加享受係邊一樣嘢咧？個人感受。我個人感受先，不過我去問下劍華嘅。其實我哋在場，哇！係，其實我哋在場超多團長，我係咁。係咩？我在場超多團長，超多團長係舉手五六個啊！冇扮嘢啊！唔認我，冇扮嘢啊！冇扮嘢啊！嗰啲人超多團長喺呢度。我自己個人咧，我係冇做過團員嘅，咁所以咧，一直都係我一直都係團長，係由頭團到落尾，長到落尾。跟住我個人咧。我其實我真的沒有知道分別，因為我沒有落去因為你沒有教，你沒有，因為我不是真的落手落腳真的去寫教案的那個人，我是負責看教案，跟住因為打自由位嘛，所以其實呢團長就是這樣巡，一到上堂就是這樣巡，這個課室沒有問題，有問題我立刻衝進去，即之前試過呢，可能有些團員呢他剛剛未適應到，跟住可能他一入到去呢是真的很慌，你看到他很慌，不知道怎樣，是那那我就會進去幫他講個幾分鐘，即等他呼吸暢順先，之後我再給他，我再走。那你會不會知道為什麼他那一刻會有這個狀態呢？狀態我可能我覺得主要都是緊張不適應，因為可能 對於他們的了解，其實我知道他們是有能力做到的，只不過是當刻真的有一個衝擊，就我真的去做了樣，我覺得就不要等他心理陰影那麼大啦，即我覺得最重要是即我們講陪伴，不單止是陪伴小朋友，對，團員都要我們陪伴的，大家大一是吧，大家其實都很 fresh 樣上到去的時候，其實怎樣讓團員感覺到團長一定會支持他呢，都是很即他們很夠膽去試的一個關鍵，即其實那個就是剛才你說校長或者院長 support 你們一個新的想法去做的時候，你們都要 support 我們一些團員，他們在前線做事的時候，其實這個生態才是健康，是這樣才可以成全下去，這個真的很重要。剛才準團長 OK 準團長，那你是心理讀心理的嘛，那你去到見到小朋友的時候，你會不會運用一下你自己的專業跟他們相處，剛才說陪伴啦、愛啦、理解啦、同理心啦，這些其實跟我們心理學可能都有些關聯，這些在你去到的時候用不用得著啊？我覺得都用得著的，因為我們那時候都有說到說我們心理學那邊說到傾聽咯，就是聆聽是聆聽他們的想法很重要的樣，我那時候都會，因為我自己本身是一個不擅長表達的人的，其實就是一個擅長聆聽者的角色咯，那我看到我們是每個團員都有默默地運用了很多心理學的技巧，有些是會去開解他們，但有些會作為陪伴者的角色去陪伴他們這樣咯，所以我覺得就算他們，我相信他們可能都沒有看過相關的文章，但他們都是發自內心去陪伴這個小朋友，就會運用到他們自己個人的一些特長、優點去給到愛這個小朋友這樣。所以我們可以抽離自己的角色看到整件事比較立體一點，這個都是成長一個很重要的元素來的。那我們再說回接觸了松江縣如果我沒有記錯是美俄學校是吧，這班小朋友之後回來你再接觸澳門的小朋友差不多年紀的，你們有什麼的感受啊？可能我會知道多一點的，我每天都在碰東西，每天都在見東西，
我覺得個分別咧就係、是，其實係我覺得有少少分別係感情世界嘅富唔富裕啊。因為我哋學校嘅小朋友咧，我哋 feel 得到佢係得到好多愛嘅，係啊，即係佢真係好自信嘅，係啊，相對地比較自信啦，敢講敢表達嘅。咁而去到美俄嗰邊，佢哋其實佢哋都好敢講，但係咧你會覺得可能佢哋。我會想再為他們做多一些，某程度上，因為你其實問他呢，即是你問他、哎、你可能你今晚回來有什麼做啊，沒什麼做啊、哦、我不知道啊，打機咯，可能不打機，看抖音啊，即是你講澳門的小朋友，不是不是、哦、那邊、哦、澳門那些很豐富的，翻補習班啦、啊、翻補習班啦、啊啊、我星期六、啊、我要去鋼琴比賽咯，哇 Michelle 你知不知道啊，這樣開始、啊、你知不知道啊，這樣是啊，這樣我會覺得但其實小朋友咧，佢個底都係會好單純嘅，都係好愛老師嘅。我認真講啊，個底都係好愛老師嘅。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再單純啲嘅就係美俄學校嗰啲學生係真係會再單純啲，再唔介意付出多啲，係真係好唔介意付出嘅。因為有時候可能即係我接觸的小朋友都很不介意付出，但是有時都會有少少就是啊 Michelle 啊，我咁樣咁你，我送緊乜俾你喎，要唔要加分啊？即係都會講兩句啦，係咪？咁但係美俄嗰邊就更加唔會，即係完全係冇呢啲諗法嘅，即係純粹係覺得你對我好，我對你好，就算我今日呢個小朋友，我完全冇接觸過佢，佢都會勁熱情咁對我美俄嗰邊，係、啦，咁唔係澳門嘅小朋友都好好，但係我明白，唔使戴頭盔得咁厲害嘅。OK， 明嘅，知道係，我明白。咁可能問下咯，你建華你點睇？即刻點名你喎，建華。我點睇啊？我覺得澳門嘅小朋友，雖然我接觸都比較少啦，我覺得佢哋會好似明慧咁講啦，即係佢哋會自信啲咯，係啦。咁從江嘅佢嘅小朋友，大部分都係一啲單親嘅家庭啊嘛，即係佢哋會好少，即係有啲小朋友係比較自信嘅，即係有啲小朋友佢會將自己嘅諗法擺喺心入邊咯。即是你要去陪伴，即是引導他們才會說出來，好像Mandy 這樣說，即是你要傾聽他們，他們才會將自己的想法去說出來。還有他們有時候有些小朋友是怎麼說，即是相比起他們是會有些用於佢哋將佢哋缺乏嘅嘢去放點講咧？即係佢哋係好想幫人嘅，係啦。佢哋譬如好似頭先影片咁，佢哋會見到我哋有咩需求，佢哋會即刻幫我哋去做啦，即係幫我哋搬嘢啊。好熱心嘅，係啊係啊，佢哋真係好好嘅。同埋佢哋冇乜所謂，我諗係嘛？同埋大家一齊努力去做一件事，佢哋更加唔會望有啲咩收穫啊！大家完成咗咁樣，其實就好開心啦。比較簡單，比較一就係一，就係一加一就係等於二，唔使大於二或者係勁於幾多咁。呢個就要請教院長，即係呢啲咁樣嘅數學可能都唔係好識計。不過我哋又講翻啦，即係嚟緊嘅時候，你哋都會再有下一次嘅一個義教啦，咁啊一個學年係有兩次，一次係冬天，一次係夏天咁樣嘅。冬天同夏天點解一年要揀兩次咧？點解唔係一年一次？點解會唔同嘅季節要去兩次？個原因係乜嘢咧？有兩個學期啊嘛，就係咁簡單。同埋我哋好想去多啲嘅，不過就係因為我哋我哋好大學生，Mandy 一考完試第一就去。咁但係我哋考試之前咧，嗰係準備咗起碼三個月嘅，真係三個月嘅。佢哋其實我計過下咧，我哋團員即係義教員團員咧，佢哋執啊，包括團長啦，更多時間。佢一個學期翻喺即係義教團嘅時間，如果計學時啦，係咪？起碼有150個小時以上，團長可能有200幾個小時。完全是超過一個三個學分的課程的，這個時間真的完全超過。哦，那好，雖然我們沒有學分給他，不過他們自然做，但他們都是
哦，所以你哋嗰個投入其實，咁如果係咁講嘅話，基本上有半年嘅時間都喺度做緊準備。因為如果第一次出發之前就三個月就已經要準備教學嘅一啲頭先你講一啲教案啊，跟住再要演練啊，然之後仲要做一啲道具嘅安排啊，工作嘅分配啊咁樣。大致幾多個學生參加？120個學生參加嘅係嘛？佢哋對面即係美俄小學嗰邊。服務的對象，我的意思是如果講翻舊校就係120個學生啦。咁、但係咧，頭先我都提到有新校舍啦、新校舍而家係去到750左右嘅。咁啲學生邊度嚟咧？生都生唔到咁快噶嘛。咁咧由2018年到現在，其實咧佢搬咗個新校舍啦，同埋佢係貴州松江縣有一個叫做移民的政策，就將山區的一些少數民族，特別是苗族、侗族、苗族，將他整個家庭搬遷去一個交通更加方便的地方。哦，即是搬離山區？是搬離山區，是移民來的。你剛才看到那個校舍旁邊是整座屋村很漂亮的，那些就是新移民區了，那個就叫美俄社區了。哦，所以過去的六年，我們是完全親眼見到他這個社區農村的一個發展，可以說是。因為如果在山區裏面，可能好像以前我們的學校只有120個學生，12個老師，而且那些學校這麼小，是沒有老師肯去做的，你招不到老師的，所有老師都是比較年紀大，都是當地的老師。那他現在是將山區的學生，即是家庭搬去一個比較中大的社區，然後在那裡建一個新的校舍。那個校舍其實是澳門的企業，你看到中銀的山啦，有其他的建築機構幫支援它起的。即是硬件有硬件的支持，然後其他譬如設備啊，或者在一些服務上面就有一些其他 的幫助這樣。是的，設備那些多數應該是當地政府負責的。以前的老師是很不足夠，他們沒有專業老師，例如體育老師、英文老師和音樂老師都是沒有的。有一個音樂老師，但是他說他基本上沒有時間上音樂課，基本上是上數學課或者語文課的，因為不夠老師。哦，即這個都當時都，所以我們去到我們哥哥姐姐很疏時就有音樂課啦、體育課啦，他們就很喜歡的。但是現在應該現在稍微好一點，最近今一期去都是講緊最近一兩期啦，他們是招到一些從貴州另外一些地區招過來的比較年輕的，譬如體育老師啦、是會有啦，都是一兩個而已，但是所以這個要慢慢、其實他現在700多學生呢，他只得30多個老師，那個老師比例還加、即不夠的，比以前他是的，是的，是不夠的，可能還加要教多兩課一個老師但是那個進程就是一個進程，但是看到他的發展的社區也是有發展 的以前剛才講到移民，其實那些最初那兩三年去呢，有些老師還要去幫忙做扶貧工作，因為扶貧工作的老師 去探訪去家訪他那些家人，還有鼓勵他搬了來就不要走了，因為他整家由山裡搬過來，他住了兩個月都是不慣，都是山裡面好跑回山上，即是想回去。是啊，但是我們最初去那個移民村是很少人的，現在就越來越多了。可能都即習慣了，或者那個習慣一回事，還有政府是見到他是引入廣東方面很多企業去那裡投資，咁就喺而家嗰個新校舍附近咧，就起多好多呢個產業園啦、有工廠啊，各樣嘢咁樣。所以都係要靠資金嘅，喺即係沿海地區嘅資金翻去投資，然後等佢哋搬咗去嗰度有嘢做。咁佢啲希望將來啦，佢啲父母都可以翻埋，佢啲父母多數都喺深圳啊、廣東打工。留守兒童，佢哋可能都係。咁呢、這個。係啦，即係我哋即係國內其實好多時一啲山區嘅地方，我哋都會仍然見到一啲留守兒童嘅狀況。咁呢個都要時間咯，係啦，都要時間慢慢再去改善。但係我哋能夠做嘅當然可能少少嘅一分力咯，但係我哋凝聚到就係可以變大海汪洋咁強勁、咁澎湃咁啊。咁我又想講翻啦，好似咁多屆裏邊咧，我哋都不停去探訪他們，去義教他們，他們有沒有機會來啊？
我代那些小朋友問啦。那就看有沒有機緣啦，應該這樣說，今次其實他們都有沒有 OK， 分開兩件事說。我們第頭那幾年去，他們的小朋友是從來沒有想過讀大學的，真的。沒有想過讀大學，而且我們問他想不想讀大學，他是不想讀大學。為什麼？很多原因，一個其中一個文化原因，譬如一個苗族，他住在山區的小朋友，他長大如果是女生，十幾年前十三歲就會結婚了，這個是一個傳統來的。咁慢慢慢慢即係而家咧，佢哋即係對相對嚟講，佢哋覺得教育係冇乜作用咁樣啦。始終同我哋漢族嘅家庭背景有啲唔同啦。咁但係我諗去到第三四期到近期咧，咁好多小朋友係佢哋當然知道我哋澳門大學去啦，咁又開始有呢、這個諗法，希望讀大學，寫俾佢哋信都想嚟澳門大學讀啦。當然佢哋嚟澳門大學呢個可能性不是很高，因為英文啊，或者是還佢嘅家庭經濟方面啊，咁咪比較難的。遊學得唔得？嗱，咁有另一個 idea， 所以今次去咧，佢哋嘅陸校長咧就同我講起一個諗法喎。咁今次其實我發現咧，佢學校不斷進步，佢而家就有啲社團嘅社團活動，就係每個禮拜四咧晏晝咧有一個個零鐘頭咧。就俾啲小朋友去，譬如參加舞蹈班啊、籃球隊啊，各樣咁。咁個陸校長就講我哋如果有機會，係咪我哋有一隊即係譬如舞蹈隊或者唱當地嘅侗族嘅歌舞表演，可以過嚟澳門做個表演。咁當然澳門就乜嘢都有得睇啦，我哋都可能唔係話好稀罕去睇某一種少數民族的歌舞，但係咧，其實對，但係如果能夠城市對於佢哋一個山卡拉大山裏邊嘅小朋友咧，係一個好大嘅鼓舞啦，應該咁講係。係啊，因為即係我哋千里恃於足下，即係話我哋好多時候透過我哋嘅眼光去睇一個世界嘅時候，你就有唔同嘅角度折射翻返去我哋身體裏邊。咁可能呢一個陽光嘅種子咧，已經喺度默默地發芽。大家有冇留意奧運啊？射槍嗰個咧，射槍嗰個00後，佢就係嚟自貴州。佢哋係嚟自一個山區，佢嚟自一個山區。山區佢屋企只係得佢同佢爸爸兩個，佢爸爸一年都換到一件衫，唔捨得買。咁呢一個射擊金牌運動員曾經有兩次機會係被離棄嘅，即係話佢冇機會去參加比賽，但係佢堅持，後來就攞咗入去，用貴州省係入咗奧運隊，然之後佢就透過射擊攞咗金牌。呢、這個金牌係我哋中國16年之後再一次出現，所以我哋喺大山裏邊咧，可以有好多故事。我嘅意思係，同埋每一個機會，佢哋太難啦，即係太難有一個機會。但係可能一次嘅機會俾佢開咗佢哋嘅眼睛，或者佢哋嗰扇窗嘅時候，其實有好多衝擊係帶咗翻去。幾時會變成一棵蒼天嘅大樹，我哋唔知咯。但係起碼個養分係滋養咗。影響了整個氣候蝴蝶效應，所以我經常都說可能我們今次我們的同學去到貴州去做一個義教，可能正如我們即創團團長說，很多都有義教，很多都有去到不同的地方做義教，不同的活動，但是性質不同，因為今次有你們去參與，即是自己參與其中，所以雖然都是義教，但產生的效果就是不一樣，因為我們都是獨特的嘛，我們都是獨一無二的嘛，所以就是創聯團長他那個，我覺得他那種勇敢很值得我們去學習啦。當然跟著下去能夠傳承啦，還有院長這份堅持啦，即係一路睇住佢哋嘅學校嘅改變啦，嗰種堅定啦，咁我覺得喺你哋學院裏邊真係一個非常難得嘅機會，可以豐富到自己喺4年嘅大學裏邊
除了在書本上面和教授教的一些內容之外，在人生的課題上面是充滿了意義和營養。我們給一些掌聲。是真的，我永遠都覺得有一些事情我們覺得是微不足道的，但是我們不知道原來我們小小的舉動原來是影響了和影響得那麼深。或者有沒有什麼想補充跟我們再談一下，或者分享一下一個小插曲啦。剛才那個影片裡面你看到我們剛才影片裡面有一段是臨走的時候車在開著，然後學生在後面哭，咁有一段咧係冇影到嘅，當時因為嗰啲我哋完全冇編排噶嘛。咁咧其實我嗰次係第五期去啦，我由第一期開始啦。其實頭嗰幾期咧，啲細路仔係唔會留意到我，因為我又唔教書噶嘛，我只係陪伴佢哋啫嘛。咁咧啲細路仔咧就可能見到我啊，老師好，老師好咁就係咁嘅啫。好啦，咁到咗嗰一期第五期咧，因為可能因為隔咗疫情好一段時間冇翻去啦，咁。即係我都係照樣平時咁陪伴佢哋，同校長啊交流啊，去協調啲嘢啊咁樣。咁我最記得咧就係嗰一期嗰架車行就快走嘅時候咧，有個細路女上落車攞住一個紙花，佢就送俾我咯喎。於是我好奇怪點解呢個細路會送花俾我嘅咧？又會留意你咧？咁係啦，又會留意我。咁但因為當時我哋關緊門啊，已經。我又冇機會問佢咩名喺邊度，咁就走咗啦。呢個係第五期，就俾我留下一個繼續要翻去嘅一個意念。好啦，第六期咯，咁啊講到第六期呢段片嗰度冇講。第六期咁某一日唔記得邊日喺操場上，咁個細路女又出現啦。咁咧佢就攞咗一盒星星，接用好紙接咗就星星，大概都接咗成七八十個星星。入擠喺個盒裏邊送俾我，咁不單止個盒星星，佢個星星個嗰個紙咧，啊後邊有張紙嘅，就寫咗42位哥哥姐姐個名。嗱，你計下數，我哋從第一期總共有40多位喎，佢一個不留，不從阿明偉開始，一個不留喎。咁其實點解個小朋友會記得曬我哋哥哥姐姐嘅名咧？咁後來我再問下佢，佢原來學前班就係你哋睇到第一幅相啦。我哋去學前班嗰陣，佢就喺學前班啦。哦，嗰陣佢就係學前班嘅。但係邊一個我就冇辦法認識咯。所以你諗下，佢一個學前班、一年班、二年班、三年班，佢當時應該係五年班左右啦。而家就六年班啦。咁佢就能夠記得曬我哋名，接咗啲星星，然後。再送翻俾我，當然我都翻去都同我哋所有團員分享呢樣嘢咯。咁所以肯定係即係我哋嘅每年出現兩次咧，係肯定喺佢哋好期待留下好深刻嘅印象。係啊，同埋其實已經係影響咗，即係每一次嘅別離，頭先都講得好好，每一次別離其實就係我哋下一次見面嘅期待嘅開始咯。咁即係呢一啲都係我哋。好像我們現在很忙碌的生活都忘記了期待或者是渴望究竟是怎樣的一種情感，所以在很單純的一種交流裡面，我們反而可以堆積到這麼深厚的感情，五日而已每一次，但是可以有這麼大的一個情緒的堆疊呢，這個真的很難得的。當然你們都有你們自己一些規條，譬如說除了去做義教之外，基本上平時你們是不會不是很不讓同埋私底下他們再很深度的交往這樣，這個可不可以都講一下個原因是什麼？是哦，還有的嘛，是吧？不讓他們拿 WeChat 的嘛，是吧？不用的嘛，沒有 delete 的嘛，是吧？因為這個一開始就有的，其實是我覺得給大家一些空間，我相信團員去，即是我們團員去的時候，即是大家那個五日會很開心啦，但是如果回到去之後，跟著，如果是因為那邊的，我們的人數很少，他們的人數很多，其實我們怎樣去兼，即是你怎樣去關顧曬全校600多個人呢，一個團員。如果我一旦我一個團員俾咗
一個聯絡資料佢哋。咁如果佢哋散播出去，咁佢每日收到600多message， 咁樣就會係一個、對於團員嚟講，其實係一個會係好大嘅心理負擔，因為我相信每一個團員都會覺得嚇佢好需要我，咁但係我哋一個人係俾唔到600多人。所以其實我睇到嗰個情況係乜嘢咧？就係、話你哋去構思嘅時候咧，你哋嗰、思考是比較深的，即是說我們經常都說要共情啊共情啊共情，但我們不可以就是共情咯，即有時候我們要回來現實，還有要站在提供服務的人的角度裡面去思考那件事，即是說我們是懂得雙向思考，我們不只是單向思考，這個才是一個成熟的表現，即是我自己也是其中一個很欣賞為什麼特意要問這個問題、你們回來就不理他們了嗎？什麼感覺可能會有人會覺得，但其實我們這個是比較成熟的一個處理的方法來的。我們的時間不知道夠不夠了，現在差不多了，那可能要最後一個問題，不如我們就看看我們三位有什麼想跟大家再分享一下，好不好？有沒有啊？或者你還期待下一次很快脆又來了，可不可以跟我們說一下期待，或者現在會不會已經又有期待呢？或者都是我不帶著期待去，然後呢我們就可以很多東西、很自然就可以產生到出來了，反而呢那個收穫會更大、我覺得現在當然有期待，因為我背負著一個更加不同的責任、因為我從團員跟著慢慢做副團再到團長這樣，跟著就要背負住的責任是比其他人多的，跟住我自己大家多多關照好嗎？我咁大壓力先，大兒係冇問題嘅。我嘅期待就係咧，因為咧我其實好開心嘅就係、其實我覺得係一種好神奇嘅力量嚟嘅。即係點解一樣？即係咧，我會覺得係其實對於我嚟講都幾年前五六年前嘅事嚟嘅咯喎。咁佢都可以用一個好純粹、好真實嘅姿態保留到嘅呢份愛咧，我覺得係好神奇嘅。因為其實咧有好多細節咧已經係唔同咗嘅，即係可能有時開會嘅形式咧，可能係有啲改變啦。咁、可能係有時每一個團長佢個唔同嘅工作風格咧，其實係會改變成個團嘅嗰種。冇錯，係運作嘅，其實係一定有作用唔同，係一定係會唔同嘅。但係咧，我覺得最神奇嘅位係有好多嘅原則係保留咗落嚟，即係例如好多我哋會點樣去做好多好多，其實又甚至係刻意嘅逼人哋去關心每一個人啦。你哋有冇特別欣賞嘅人啊？冇啊，唔係你一定有嘅嗰啲，唔係一定有嘅。你有咩人特別關心啊？咁樣你特別多謝佢今日做啲咩啊？即係好多一啲欣賞讚美嘅部分，唔去責怪啊，去。無論是愛團員和無論是對團員和小朋友之間那種互相的關愛和欣賞呢，我對於保留到這一樣東西呢，我覺得這一部分是最難保留，但它反而保留得最好呢、其實我是覺得很神奇很 amazing 的，就是我不知道各位團員團長怎麼做到，我很愛你們、就是我真的不知道，本身充滿愛了，因為我真的不知道為什麼這樣東西那麼難、其實這件事真的很難保留的，但它真的保留得最好、所以我是很感恩也很開心，可能是因為團長可能院長在這裡，其實院長是幕後大老闆，他做了很多事，我不知道，我覺得一定是這樣，一定是這樣院長，所以 我自己是很開心，所以你都不需要壓力，你保留到這個就可以了，就很厲害了、okay、強迫輸入、這些是直入 OK 兩天還有其實都有很多團員會 back up 我們，就是因為他們會做我們的定心針、即大家都是互相的 back up 這樣、雖然我沒有明白他們那麼強大，我覺得自己可能我們在不同的環節裡面可以展示到自己的優勢，不需要比較啊，是啊，接著就希望可以繼續傳承著我們這個傳統，接著還有帶更多愛啦，同埋我亦都會帶一啲新嘅科目俾啲小朋友，可能係啲科學咁樣嘅元素帶俾佢哋咁樣，就希望就會帶一啲新嘅元素俾佢哋，同時都會傳承住舊嘅帶俾嗰度嘅小朋友咁樣。好，哇，呢、這個好好啊，新思維啊，有創意呢、這個院長咧。
有咩期待啊？對於我哋嘅團員或者係團長，俾啲鼓勵，堅持落去就。O K， 我諗佢哋繼續會堅持落去嘅。咁或者我哋俾兩條問題，大家有冇問？有冇嘢想問啦、啊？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嘅分享會咧，其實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好嘛？OK， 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咁我將個麥交翻俾我哋嘅大會主持，辛苦你啦。咁多謝我哋嘅李心怡小姐啦、楊明慧團長啦，仲有潘明明小姐，仲有劉遠東院長啦。咁多謝你哋嘅分享會，咁你哋可以跟住會座。OK， 好，多謝曬。咁就由我哋觀樂兒基金會同埋澳門大學曹光標書院合辦嘅鬼仔教成港展已經圓滿結束啦，多謝大家！大家都可以自行離開或者繼續都可以。